程咬金走了射手路，让对面的射手无路可走。这个套路就是一级先清兵线，不要慌，让他攻击射手路的兵线，很脆而且很值钱。清完兵线清河蟹，发现我们还剩半管血，清完河蟹我们就噔噔噔直接怼进对面的野区。让我意外的是，对面的典韦竟然拦开，拦开就拦开，直接上转个圈，让他的血量给我画等号。他坐地显然是开始要攻击我了。此时对面的华中就来了，开启弱化，我们不要花，直接走人，显然我们是打不过的。回头一看，典韦走了，血量不健康的我们直接跳过去。此时眼看我们的血量又要见底，但是似乎还没有见底，转个圈一刀，满血的黄忠就被我们这样给送回家了。黄忠复活，直接从这里拦住他，二技能转一圈，一技能直接跳，黄忠血量一立马就没了大半，再转个圈咔嚓一刀，135金币。此时我们已经四级了，领先他们整整一个时代，偷了对面一个蓝 buff， 回头我们就直接回到线上。此时我们的血量不健康，但是我们有大招，还有弱化，看见满血黄忠的没，直接跳上去转个圈，我已经高他两级了，大招都不用开，砍个刀转一个圈，锋芒毕露，黄忠又回家了。此时对面的打野赶来支援，被我方的人员挡住了，不过还是赶来了，我直接一个一技能跳了上去，随后开启大招和他对砍。后面对面的辅助来了，我们转个圈直接开启弱化，典韦小溜一个一技能跳上去，又是175金币。后面法师开大，我们绕个圈绕走，趁着鬼谷子的东风往歪歪，典韦过来支援，清完兵线转头就想往中路走，直接拦住他，他用了大招，我高他一级，保险起见开启血手，直接转个圈塔内强杀，一技能跳过来，我们继续清理兵线，仰头一看5-0的战绩，我的天哪。各位观众老爷都看到这儿了，麻烦点个赞，最好连关注一起点了。此时对面的辅助来了，还吃了对面的尊严，黄忠还有大半的血量，直接跳过去开启大招，我方的辅助非常的配合，直接开启了干扰，随后我就去追对面的孙膑，孙膑那跑的那是贼快，我直接开启弱化，一技能追上去，哎呀追不上了，随后出塔，哎呀我们竟然没挂，爽歪歪，一塔直接给对面推了。此时对面的人员都来了，一技能跳入敌方阵营，直接给他们一个惊喜，血量快没了，直接开启血手，航铁直接戳地开了一个大招，随后就回到塔里，我开着大招就追到了塔里，转个圈头一个没撩着，这边跳过墙又遇见了典韦，一个大招就夯中了，我的天哪，还好我方后面兰陵王赶到，转头一看这波一个头没捞着，真的是一人得道鸡犬升天呀。这个套路的强点就是发育贼快，而且出装上偏向于贼肉，开着大招直接往塔里钻，黄忠闪现一技能跳过去，再转个圈黄忠没了，我们黯然出塔。此时再一看血手我们还没来得及用，爽歪歪，装备成型之后和对面的人员硬刚我们都不怕了，狂铁叫阵直接上，典韦又砍了我一斧子，我直接开启血手，血手没了换成大招，与他们四个人刚在了一技能跳过去，二技能转圈，大招血加完了直接开启弱化，一个轮回下来对面的人员全跑光了，而我们还安然的站着，被对面围攻了有十来秒，我们还悚然于这个峡谷之上，你们说肉还是不肉。发育路是我们的主路，所以发育路的高地必须我们来推，狂铁过来拦截虚他吗？不虚啊，二技能转个圈，一技能对面的人员全来了，血手按不出来，我们直接开启大招，然后我们再开血手，此时我们的血量依然可以维持在很低的状态，黄忠小溜直接跳过去一个反甲把它反成200金币，不过对面的防御塔放了干扰，我蔫了。20分钟以后看看我们的数据，这家伙671的攻击力，13918的血量，谁能比我们肉？还有1088的护甲，我的天哪，879的法术防御。此时我们还等什么呀？对面的塔直接越过去，带领我们的小团队逮着对面的蜕皮先夯起来，典韦又一个大招夯在了我的身上，这反甲他没了，后面我们直接开启血手，这护盾呐，我的天哪，真厚，狂铁想跑一斧子拿下，只剩一个辅助了，苍茫的回塔。此时我们已经四连超凡了，这局比赛不就大局已定了吗？这套路起得贼快，我的天哪！虽然这是一局匹配，但是我们的出装和铭文还是要公布一下的。好的，下面我就公布一下这局比赛的出装和铭文，仅供大家参考，别忘了点赞点关注。好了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期待您的关注，我是豆豆，我行你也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